以前这个位置应该是有一座桥，一座桥或者栈道之类的，钢筋都在那里。是这里跳过去嘛？我那是过去的喽。多少钱嘛？多一点去噻。对对对。这里跳过去就是。对。哦。走那边去，到时候走那边去就行嘛。由于前面这座桥已经断了，这里河跨不过，我们就从这边绕了一圈，从这里过去。看一下这个风景是不是相当漂亮？现在是成功过河，绕到了河对面，又回到了曾经的这个路上。这有点滑呀，踩稳拉稳。这里还有一个曾经的，应该是一个路边摊，还是铁皮房子的。看嘛。看嘛，这些石头也是相当大。这个九龙沟景区和其他废弃景区一样，都是因2008年5.12汶川大地震之后全部关闭、封闭至今。现在我们要从这里爬上去，然后从这边下去。现在我从下面爬上来了。这上面不好走，我叫他们从下面河沟过，河沟要好走一点，这边这个不好走。我是夏天猫，关注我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